好，我们现在上课啊，上课。起立。同学们好。老师您好。请坐。平时咱们同学是不是都喜欢玩玩具？喜欢吗？喜欢。同学不看，喜欢不喜欢？喜欢。好，今儿我带来个玩具，猜的是什么？是吧？气球。谁会玩？才那么几个人，不举手的是不是不会玩？我都举手了啊，那你过来玩玩试试。大家看着怎么玩啊？接下来呢？你想把它系上是不是？系上以后干什么？哦，可以当球打，是不是？好了，这是一种玩法，还有没有别的玩法？你来。哎，这还有一个，还有一个啊。气球跑了，对不对？谁能解释解释，这是一种什么现象？这同学你说。我觉得这种现象呢，就是用空气的反推力这么往前走。哦，空气的反推力，其他同学同意吗？同意吧？同意。也就是空气进到这里边以后，它要跑出来，是不是？对不对？对。哎，我这还有一个玩具啊，看看谁会玩。我这有个小车，里边也有个气球，会玩吧？会玩。这同学你过来，站在这边，先请大家水啊，然后继续放。大点就是捏住啊。再给他一次机会，再给他一次啊！别后悔，使劲，再吹点，再吹点，再吹大点。总归动起来了，是不是？跑得不够远，是不是？对不对？你再来做一次，哎，你再来做一次，啊，你再来做一次，对不对？面向大家，这个好不好？好。谁能够解释解释？这是什么道理？这个同学，我觉得这个是利用这气管让这气球变大，然后一排出气体，然后后面又利用这气流往前推。同意吗？同意。好，这是一种反抽现象啊。那么你想想，你们还有别的玩法吗？除了刚才几种玩法，还有别的玩法吗？你还有啊？我就是拿一个气球吹大了，放进水里一放，它会在水里这么漂浮。来，给你一个气球吹，面向大家。对呀，想想办法。
球都吹不起来，你这实验就没法做了，对不对？换一个。好吧，你这个回去还得好好练练，对不对？除了这个之外，还有别的玩法吗？我知道。后边这同学，你说。先别过来，你先说。我的玩法就是把那个气球完了吹好了，下面那个口在水里完了，就是把那劲儿一放，那水都能把它擦，那个就是水都能弹出水花。哦，水都能看见水花，你看咱这有水了是吧？啊。还有别的玩法？还有。你说。就是那个拿一个管，然后拿个透明胶带把那个气球口贴上，然后这是一个管，然后往管有颗气，然后气球吹大了，要往上一飞，那个咕咕就飞上去了。哦，就能飞起来了是吧？对。看我这有个碟儿，你们玩过这个吗？玩过吗？玩过。有的同学玩过，有的没玩过是吧？还有其他的玩法吗？看来大部分同学都不老会玩的了是吧？我这还有一个，看你们玩过吗？这是什么？啊？这是什么？哎，光盘。看上面搁了个气球。啊。玩过这个吗？玩过。谁知道这是什么道理？中间那个男生。就是你把那个空气吹到这个气球里，然后把这个放在桌面上，然后你手一松，这个空气就从底下那口流出来，它就往后分，然后它就往前走。底下是什么？平的什么？平的。光盘是？光盘也是平的，对不对？这两个平面之间呢，形成一个什么？摩擦吗？它怎么跑了？再来看。我知道。你说。我觉得这个光盘与这个桌面是正在旋转。正在旋转，中间有什么？啊？中间有空气。中间有，我听有的同学喊了，中间有气，是不是？气球里的气要不要往外跑？要往外跑。那跑上以后碰上谁了？碰桌子了，在桌面和这个光盘之间形成了一个什么？空气的，哎，空气的垫儿，对不对？实际上气垫拳就是这个道理啊。还有别的玩法吗？我在那个科技馆夏令营里就看见过这个，我觉得那个如果这个桌子或者别的东西越平滑，它移动就会越快。说的好不好？哎，说的非常好。还有其他的玩法没有？还有。你还有啊？你说。还可以在你先拿一个气球把它吹起来，可以放里灌上水，然后把它扎紧，这样就可以当水球。当喷泉，当水球，是不是？好，今天老师再拿出一种玩法来啊，你们看看，你们玩过。我这有一个塑料管啊。这是我要说的。这个塑料管啊。比如说这是个塑料管子啊，如果给你两个气球，把其中的一个气球我们吹的稍微小一点，像苹果那么大啊，
用线呢把它捆在这个塑料管的这一端，啊，把它捆在这一端，用线把它系紧。另外一个气球呢，我们把它吹得大一点，啊，像这个小足球啊，或者是小排球那么大，把它捆在塑料管的这一端，用线把它系紧，两端都这样系紧。这时候会怎么样？那个会怎么样？你说？过了一会儿，它这两面的球也许就会一样大。也就是说，通过这个管子，这两个气球是不是就通起来了？是不是就会通了？就通气儿了，对吧？但是在捆的时候啊，就是先不要让它通气儿，对吧？那你猜一猜，会出现一个什么样的结果？刚才有的同学说了，可能会一样大了，是吧？是不是一样大了？对。有的同学说了啊，可能会一样大。是不是就它这种结果啊？不是。说。我觉得小的更小，大的变得更大。哟，他说了，小的更小。好，刚才这个我们算第一个，那么这个算第二个，这是我们同学自己分析的啊。后边这同学，你说？它可能是小的变大，大的变小了。小的变大，大的变小。这算第三种情况，还有别的情况吗？后边那个男生。我觉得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好像就是那个忽大忽小，因为大的它的它是比小的它气足，所以它那个气体那个推出来的气儿也它的蹬的那气球也一定会绷得很紧。那小的呢，它也可能富裕一些，那大的也可能把那小的吹大完了，小的完了就变大了，这小的再把那个大的再吹大了。我觉得应该是忽大忽小。你觉得就来回变是吧？好，这又一种意见啊。还有其他意见吗？最后那个女生。我觉得有可能大的和小的都同时变小一点，因为它们当中只有空气在那个管里流动。他说了，同时可能都会小一点儿，那空气跑哪儿去了？管里。跑管里去了，是吧？这又是一种意见啊。